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张歌成语。今天的题目是樱花谷之恋。你在哪儿呢？我在花海里将你呼唤。长春桥落英缤纷，源头主涛声不断。站在鹿顶山，浩渺太湖中点点白帆。千年古刹花气浓，横云阁倩影不见。樱花绕幽谷，烟波虹桥上分手多年。当时花尽他歌处，只留下伤心难圆。旧情难忘却，星光花影中有泪难言。年年寻芳樱花谷，今又是花好月残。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，希望点赞、关注、扩散，谢谢大家。